好，做完了，好，在这儿，哎，对，准备起了啊，看看能不能吊起来。哎，这个不挂着它啊。起了啊。然后打回转，把它给放到这儿啊。要慢慢的操作，吊车操作一定要慢，不能着急啊。好，然后落绳，趴点，趴点，更趴低，地有点直。